各位网友早晨，我是邝俊宇，今日2022年7月2号礼拜六啊，休息过后同各位网友继续紧贴咧各大嘅风暴消息同埋香港嘅情况。咁啊，多谢各位网友关心啊。今日咧讲紧咧嗰个嘅风球咧，8号风球咧有机会挂到4点钟，仲要未知挂到几时噶？情况如何？同各位一齐讲讲。咁啊，另边厢有片有真相，有架的士成个车顶咧，好似系被风吹走，同各位一齐睇睇车 cam 片啦。另邊雖然都講過香港各大的疫情消息，講到去之前記得按訂閱，免費訂閱邝俊宇的頻道，看廣告越長是對邝仔最大的支持，衷心多謝各位老友記。事不宜遲，先看看這一則最新消息。根據《星島日報》的最新報導，淺巴集港的增強成為颱風，8號烈風信號之下，講緊是下午4點之前都會維持的。那麼講講風暴消息先。報道的內文是這樣的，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在昨晚7月1日7點10分發出的。天文台表示，淺巴已經增強為颱風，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在下午4點之前維持。天文台在上午8點45分指出，淺巴現在是最接近香港的，在本港西南300公里左右掠過。按照現時的路徑，淺巴會在下午至黃昏在湛江附近登陸的。本港多處地區仍然吹烈風，離岸及高地間中吹暴風。淺巴的烈風區在下午初時是會繼續影響珠江口一帶。八號烈風或暴風信號會在下午4點之前維持的，同淺巴相關的雨帶會為珠江口一帶間中帶來大驟雨和猛烈陣風。咁啊，報道嘅內文就提到啦，中區堅道129號一棟大廈外牆嘅棚架不敵強風，部分鬆脱。運輸署表示啊，因危險棚架堅道嘅來回方向介乎亞北樂道同埋西貓道之間嘅全線咧，而家已經封閉噶啦，駕駛人士要考慮改用其他嘅道路。最新的風球消息啊，即講緊個8號風球，起碼要打到4點鐘噶。咁啊，各位老友記多加注意，兼且未知道4點鐘係唔係就係落波。呢一次咧都打得比較應少少噶，幾近香港噶。咁啊，各位嘅網友注意住天氣狀況啦，盡量留喺屋企啊。另邊想同各位網友一起看看一則車 cam 片。咁啊，話說有部紅色的士在西九龍公路行駛的時間，突然之間甩咗個頂啊！咁啊，網民咧就氣弱就話啦，嗰個嘅情況好似假髮一樣咁，俾人吹甩咗啊！報道的內文是咁嘅，網上流傳一段車 cam 片段，懷疑拍攝咧就喺尋日7月1號中午嘅時分，見到一架市區的士當時沿西九龍公路快線往西隧方向而行噶，駛至近長沙灣對開嘅時間，的士車頂一塊疑似金屬鋼片咧，連同嗰個的士車頂嘅燈咧一併飛走。不過的士司機疑似就未有察覺，繼續行車噶。事件引起網民的討論啦，笑稱變成開逢的士啊，就話一秒都唔使就完成開逢，並懷疑司機冇發現車頂有物品飛走。有網民就指嗰塊嘅金屬懷疑係隔熱玻璃纖維頂，情況就有如假髮一樣吹甩咗啊！笑問連盞頂燈都冇埋，點做生意啊？大家望到 HK01 有相關的報道片段，相當之有趣啊！即係講緊咧嗰個頂咧，就有啲似咧就連埋個頂燈，成塊唔見咗噶。個的士司機未有察覺噶，未知道後尾點算好啦，要補翻個頂喎。另邊想同各位網友講講疫情消息先。今日01咧有篇報道都值得同各位分享噶。根據 HK01 嘅報道啊，從禽流感到新冠肺炎，香港回歸25年啦，捱過5場疫症啊！報道的內文提到，香港回歸25載，在1997年的禽流感到持續超過2年半的新冠疫情，第五波更加奪去了超過9000人的性命，計埋2003年 SARS、2009年豬流感和2015年中東呼吸綜合症，市民曾經面對5場大型疫症的威脅。
行医37年嘅政府专家顾问、中大呼吸系统科讲座教授许树昌，回归以嚟多次走在抗疫最前线，总结经验，佢坦言病毒就无分国界，新病毒一出现就会四散，要点样应对，做好准备呢？佢就话要到时主导埋嚟先知道点样处理噶。所以本港虽然一直有完善嘅医疗系统服务，但能唔能够应付下个疫情嘅来袭呢？他认为仍然属于未知之数，一旦是威力强劲的全新病毒，更加是全世界都难以应付的。他又提到对付病毒的三宝，就是第一要知道什么病毒，第二要找到测试剂，第三要有好的药物治疗。97回归过后，香港公布全球首例人类感染 H5N1 禽流感病毒，香港科学家连同多国是进行基因排序找出病毒源头过后，立即发出这个杀鸡令，三日之内扑杀全港一共130万只活家禽，截断这个的播毒源头。许树昌形容当时政府做法果断，成功阻止疫情爆发，重新要知道原因才可以控制到疫情。另外讲回今次的疫情，新冠肺炎至今造成超过122万人染疫，超过9300人死亡。许树昌指出，新冠病毒刚刚开始的时间是以原始病毒出现，本身传播力就不强，当时就以为本港的医疗设施能够足以应付这个疫症。不过估不到遇到传染力极高的 Omicron， 本港早期没有药物可以减低入院和死亡风险，令到医疗系统一度崩溃。不过他直言现在看回头就容易说，其实病毒未杀到入来，很难做预计和做定这么多东西。他举例，沙士一疫过后，公立医院的负压病床大增到超过1000张，以人口比例计算，是没有一个城市会比香港有更多的负气压病床的。不过第五波来袭，医院病床远远不够，他坦言病毒就无分国界，新病毒一出现就会四散了。这个都可以说是我们的惨痛经历来的，我们经历过就是讲的禽流感、SARS-03。 在起初这个病毒爆发的时间，香港都勉强守得住，直到 Omicron 事件。 Omicron 是导致到香港第五波疫情大爆发，那三个半月经历过的香港人感受特别之深，因为讲的当时医疗系统崩溃，各大医院门口就堆着不同的病人，有很多是老人家来的，当中有很多嘅情况，老人家就在医院外面等入去，在等候期间那个嘅病情就恶化噶，那个嘅情况的而且确系令到大家当其时系非常之心酸啦。咁啊，另边双死亡人数已经突破9000人噶。咁讲紧而家第五波未完噶，甚至近期咧嗰个确诊数字咧继续上升当中噶。咁的而且确咧呢一个惨痛嘅教训啦，系俾我哋知道咧，即系病毒系不能够轻视噶。尽管香港喺头四波受得几好，但是第五波的惨痛经历的而且确是源自于高官与政策，因为有很多普通市民做不到啲乜嘢噶，例如话你个检疫酒店留紧一只去到社区，呢啲嘢同个市民冇乜关系嘅，亦都系触发咗后尾葵涌村大爆发，再到全港的大爆发噶。咁睇嚟到稍后的时间，不知道会唔会如之前所讲，政府会有独立的调查委员会调查第五波事件啦。当其时前特首林郑就话乐意俾意见，咁啊各界都可以话系拭目以待噶。另边想同各位网友讲讲一则咧搞笑嘅社区嘅网络热话。根据 HKN1 嘅报道啊，讲紧透光肥牛咧就显刀工噶，鸡煲边炉咧获封呢个劣食天堂，网民就嘲讽啊，系咪越薄就越入味咁话。报道的内文是这样的，要考验刀工的菜式，古有传统名菜文思豆腐，今日边炉名物透光肥牛。有网民日前发帖文格指，在鸡煲店里面打边炉的时间，发现肥牛竟然薄到是透底的，笑称师傅刀工过人，又以这个劣食天堂形容餐厅，照片令到其他网友爆笑的，纷纷表示肥牛薄得太夸张了。不过有人就表示这个不过是冻肉切割机的工价。
咁嗰位网民咧就喺连登讨论区以旺角食鸡煲再显刀工为题发帖文噶，指喺旺角某购物中心食鸡煲打边炉，虽然就话任饮任食，但漏单错单情况严重噶，落咗三次单都只有一次正确啊，就话第二弯系离远，肉都唔上话。佢喺最后一轮落单嘅时间叫咗五碟肥牛啊，而且多次嘅催促之下咧，先嚟到三碟噶。就话啦，每碟啊嗰个嘅肥牛咧都系巧夺天工噶，为咗控制成本，嗰啲肥牛有几薄得几薄咧，都系一个常识嚟噶啦。咁但系咧呢位嘅网友咧就将嗰个咧咁神奇透光嘅阿肥牛挤咗上网，结果咧就唔少网友啧啧称奇啊。咁啊唔知各位网友有冇食过啲咁薄嘅肥牛啦？不妨留个言讲一讲。我系光仔，我哋下节短片继续倾偈。